大家好，那买了一个新机器，是遥控的哦，它可以转动，哦，遥控转动。因为我只有一个人啊，我只能自己拍自己。那当然，因为网友反映每次都看到手啊，没有看到人，那也怪。好啦，那就拍一个人。但是我不喜欢拍人，原因是因为我每次拍的时候，我后面就要整理很干净。平时很乱的啦，但是为了要给大家看说，哎，你家里乱成什么样子。我常讲啊，写字都没时间了，哪有时间整理家里了，废话就少说，我们还是回到我们的超群。那超群我找两个版本，那这两个版本很简单了，一个叫王仪容版的，比较清楚，比较粗啊，王仪容版的啊。那这里写个王仪容，反正你看到一翻开这里有 A4 啊，那也不用再挑了。第二个是日本的听兵阁版，因为不是只有二玄社有出啊，因为很多书都有出。那一打开以后，他发现他拓的比较精细，精细是真的是比较细的。那可是他没有盖印章的话，你怎么知道它是什么版？后来大概看一下，很好找了哈。你看那个字啊，不是那个字啊，这个字这边不见了，王仪容版这边不见了。哎，天兵阁版呢也还在啊，还在。所以大概这样翻一下，你就知道这什么版本，大概两个版本就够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要写字。写字因为自己录嘛，你看哦，还可以遥控哦，还真的不错哦。哎，好啦，我的桌子其实还蛮小的啦，就是一张普通的桌子而已啦。那格子你不要去理它啦，很多人都学我画格子，我格子是因为我自己拍自己，我根本不知道我的照相机拍到哪边去了，摄像头到底摄到哪边去，我怎么知道？所以我一定要告诉我自己啊，要写下这个框子，你不要那么无聊啊。好了，大概就只有这样子啦。那其实我也不磨墨，因为没有时间磨墨，然后美国时间了，写字都没时间了。开始吧。曹全的基本笔画，我们先看横画啊。我的写法还是一样，我在隶书里面，我通常会回锋，那前面造成一个回锋的动作，后面通常我不太理它，有时候是停住，停住，有时候稍微放松，我就回锋。就是有时候停住，有时候会稍微放尖，不一定，因为如果每次都一样，看起来很奇怪。那前面的回锋，我也未必每次都这样回锋，有时候就逆着，然后就回锋回来，所以它会造成前面起头并不是每次长得都一样，这是属于一般的。那在写线条的时候，我不太期望说我把它写得硬邦邦，一般我在写线条的时候，有点柔软度哈，就是那个。毛笔那种弹性柔软度，我需要有点柔软度了。那在这个柔软度里面呢、啊，它有包含弧度，有时候它的短横其实会往上翘，那有时候它短横竟然是硬邦邦直线，那有时候它短横，有点粗粗细细，这倒不一定，所以很难讲啊。我希望前面起头大家都不太一样，那在运笔过程中仔细观察是往上往下，是直的或平的。那其中弧度最大的应该就是所谓的燕尾。那燕尾的话，它的弧度基本上会起笔从下稍微上去以后再抬，抬抬抬，中间不太会弯得很厉害，到最后才重，然后才提起来。我尽量不要一看到燕尾就拉的做个拱桥，这没有意义啊！这是拱桥，其他除了装饰以外，其他地方还是微微的弧度而已，不是真的弯腰驼背啊。那它有一种。回锋方式是，它会从这边回的，然后上去拉很高，然后才开始这样走。这是他的个人特质啊。那你就偶尔试试看。但这样看来是这一段比幅度比较大，那过来这边以后，它开始就比较上面就接近比较平。那因为粗细关系又稍微下降。不要看到这个这边扭来扭去哦，这个有不太对劲。写字嘛，偶尔夸张一点可以，但是不是每次都这样。那我们讲燕尾的部分哈，因为。燕尾在写的时候，有人强调就是转锋啦，就是转锋，就是把毛笔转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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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转顺着这个出去，这可以哦，OK。那如果说我不转锋呢，就顺着笔势这样出去呢，也 OK。所以你到底手指头要不要转转转转？我没有特别的建议的，我个人习惯上不太转，偶尔会。发现笔锋破掉的时候会转一下，就是有时候发现
那笔已经破的，就是我们在拉动的过程中啊，它可能发现这笔有点好像弹下去要破掉了，那稍微会动动动动动一下，但是不是说啊手指头这么一直转转转，我觉得这样好累啊。啊，古代人字那么小，它不会转啊。我放大是可以稍微动一下，但是要不要转锋你自己去决定啊，我只要写得顺就好了。那它的尾巴翘的到底要翘多长呢？它有时候很长，那有时候又只有一点点。我说这个也不一定了，就你自己决定哈。这是横花燕尾的问题。那书画呢？书画它都很短。那书画我一向比较喜欢写箍起来的样子。那后面是钝的或尖的，我也是没什么太大意见啊。因为很多人喜欢说，因为抄全嘛，后面给它尖尖的也可以的，我没有什么太大意见的。那或是说，有时候我们拉的比较快，后面破掉了，后面就破掉一点点，我都觉得很好啦。我不是说一定每次100个要长100个这样，那这样就也还蛮无聊的。所以我之前强调说，我会想用邓石，不是邓石，吴让之的笔法，就说，我希望它有点像篆书的味道。那后面这其实他们在写篆书的时候，后面到底有没有尖哦，没有那么重要，有时候会刻意的。有时候会刻意的破掉哦，你看吴昌说破掉，我觉得这才有金石气。那曹全碑因为比较秀丽，金石气比较少，那写久了会觉得太滑，所以适当的保留这种笔触，我觉得是好的啊。虽然说刻帖上好像没有那么钝，但是如果什么都模仿它，好像也有点像电脑字的样子，光滑就不好看，一定要点笔触啊，笔触。那这是长的，那一般短的哈。大部分短的，有时候就这样粗到细哦，这不一定了，看一下也是粗到细。那如果你不要，你粗到粗也可以，或是粗到细，细到粗。那我一直在强调，后面尾巴不管粗细有没有放掉，都不要雷同，不要100个100个都是这一种，也不要100个100个都是这一种。所以这个东西可以互相交错，因为如果同时三个笔画，三个啊，一般常看到的点就是鼓起来啊，这算短竖。那有时候这样。有时候放掉一点尖，有时候不放掉，啊，有时候放掉一点尖，那就会觉得，那个笔触上有些微的变化，啊，你会说看不太出来，其实就差一点点，你没有差很多了，哦，你不用真的说去把它做得很夸张，因为不会写字的人就是想把我做很夸张，做很夸张，做很夸张，那这样一看就知道你四个点都不一样啊。那四个不同人做的，那这样很奇怪，没有整体感，就在整体感里面做一点小小的变化，哦，这个大概是竖画，还有竖画的结尾。那当然，它的前面起笔，你除了上去弹下来，长怎样就长怎样，有时候会平一点，有时候破掉一点，我觉得都还可以接受，因为我们不是在做那个美工字啊，毛笔本来就会有点破破的，那就产生点金石气，但是你从头到尾破就是破字也怪啊，好，那这个大概是。简单的竖画，撇呢？撇它的撇跟隶书的撇不太一样。一般我们的隶书的撇都习惯后面的时候都会勾起来哈，经常勾起来。抄全有勾，但是不大不大，所以勾不勾我倒没有特别意见。有时候过来就是停住，有时候过来就停住，啊，有时候过来是略有点勾。那你到底有没有勾？我觉得偶尔勾一下，偶尔不勾还蛮好看的。那重点在那个转，到底要不要转笔？有人又在问这个问题，要不要转笔？其实就是两派嘛，有人要转，有人不转嘛。我也不知道要不要转，我只能说我有时候会转，有时候不会转。那转笔呢？转笔跟没转有什么差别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每个人有人转得很漂亮，有人转得不漂亮，有人没转很漂亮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就是原则上。我会想办法保留一点写字的笔触，哦，不要把它转得肥嫩嫩、油腻腻的，那看起来很奇怪的时候，纸笔摩擦它自然就会有产生那种笔触。那转弯过程中也许稍微有点摩擦，我觉得那个效果是很好的，就是不要永远都光滑，也不能说永远都摩擦。好，这是撇，感觉没什么讲到，但是重点就是赶快弯过去啊，哦！一般我们撇都往下走。但是隶书里面就赶快弯过去，你就记得赶快往旁边弯就对了。那自己后面要不要稍微顶起来，就看它有没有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拉倒啊。
那这是撇，那捺呢？哇，这个捺在草裙杯里面，捺真的是精彩。捺要不要转锋啊？比如逆上去啊，捺下，这要不要去转锋？转，把它转正，转正，转正，转正。我是一向倾向不太转的，虽然偶尔会偷转，但是我倾向不要常常转，因为好转手指都好累哦。那我的大部分的讲法是叫顺势，就可能到这里来，那顺势，就让它翘上去，那这个叫顺势。啊，你要转呢，转可能有点方向上的改变，但是不是手指头转来转去啊？我倒不太建议手指，因为觉得好累啊。当然有人转习惯说不转他不会写的，那也可以啊。即使到最后我只看你的作品好不好，我也不知道你有没有转啊。你转也好，不转也好，你漂亮就好了。所以，如果有时候像我自己在写的时候不转，就会产生笔毛岔开的情形。笔毛岔开，那不有笔毛岔开，岔开，岔开，可能有点岔开。岔开的话，我会稍微放慢一点，让它送到底。哦，不一定要说转或不转，就是我拉到后面的时候，我可能笔稍微岔开，稍微放慢一点，让它保持尾巴。那万一说做到最真的岔开，因为我在练习的时候经常会那种墨汁都没有的，哦，像这还有墨汁，感觉还不错。好像这个已经没有墨汁了，那我都会稍微再放慢一点，让它至少写到尾巴了哈，尽量不要说已经没墨了，到后面的没墨没墨没墨，突然就按就这样拉出去，就这样拉出去，到后面就反正就怪怪的，那个我不会动啊，不会写，不会示范那种怪怪的样子，我不会写，大概就是想办法保持一个完整性，那稍微破了没有关系，那这一种是燕尾，那还有一种是逆上去的，就是它逆上去。逆上去，然后再滑下来，这种燕尾也有。那后来其实我有稍微看一下它的燕尾，它不是每次都很翘哎。如果你每次都很翘，就很奇怪。它有时候写一写，我觉得那个时代哈，跟唐朝已经那个，这个是快要接近三国了哈，东汉嘛，快接近三国了。所以它有时候笔画竟然像捺哎，它翘的并不高，所以不要每次看到。曹全碑就想说，我一定要翘得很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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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才是曹全。他可能80%长这样，可是也有20%是不翘高的，有点接近楷书了哦。哦，所以不要一看到东西都靠套公式套公式。哦，这燕尾的部分，可能你自己要小心一点啊，不要写习惯，你就永远只会写那么那个长度跟那个角度跟那个弧度。啊，那他隶书的笔画。基本笔画不多了，那我大概再讲一个，就是所谓接笔的问题。接笔的目的啊，通常哦，接的时候这边都会透气，这边呢这边会接凸出去，不止在这里哈，像那个这个叫做棉织布，这边通常都不粘，那这边都粘。那你说有什么特别用意？其实也没特别用意啊，就艺术观点来看，就是粘的话就比较紧。不粘的话比较松，那有时候粘，有时候不粘，哎，搞不好效果很好，所以你可以去试试看，到底有时候要粘，有时候不粘都可以接受。那有时候通通粘哦，口我通通粘起来，哎，当然也 OK 啊，没有说不能粘。那有时候说我的这种接，我这边不粘，这边也不粘，然后出到细不粘，这两种方式气都并存的啊，并存的。那有时候它。接的时候非常方硬，有时候接的时候有弧度，所以严格讲起来，曹全碑这种细腻的变化还蛮多的，你可能自己要去观察一下啊，因为每次都不太一样。那粘不粘哈，个人认为非常重要哈。比如说，如果说我们写个狼，好，那这个都粘死，这都粘死啊，这粘死粘死啊，这都粘死啊，这上面粘死，跟不粘死它会有一些。效果上的差异啊，比如说这过来啊，粗粗细细啊，这地方不太粘死啊，这边没粘到啊。那你看这两个有什么差异？有啦，这边的比较粘，这边比较不粘，这边的空隙比较多。那有时候空隙多会产生一种疏朗的感觉，然后粘死会紧密的感觉。所以你要随时观察它到底有没有粘到，有粘到你就粘到，没粘到就不要粘到。有碰到就碰到，好像这种叫有碰到，这种叫做没粘到，那这种叫有碰到，这种叫有碰到，啊，这种完全没粘到，哦，你要把它分清楚啊，这种是把它粘死，
你要去观察这个，这个很一般人都不管这个，可这个我觉得是字的质感最重要的地方啊。好，这是接笔的问题。其他的，在写字的时候，你就在写字中去实践、去体会就可以了。好，大概先这样子。